卫福部食药署今天公布市售叶黄素产品检验结果，发现许多产品标示片很大。根据规定，产品的营养素实际含量应该在标示量的 80% 以上，但检测的13项产品中有6项不符合规定。最离谱的是威达叶黄素，标示每粒含30毫克叶黄素，实测仅 0.1 毫克，只有标示值的 0.1%。 另外，知名保健食品大厂 GNC 进口的优加视力胶囊食品，实测叶黄素含量也只有标示值的 8%。其他包括幼天明儿童咀嚼锭、舒力士胶囊、舒力士 Plus 胶囊、舒力士口嚼锭等产品，标示与内容量均不合格。食药署已依法令业者下架，并处40000到400000元罚锾。上述有问题的产品售价约900到2850元不等。生产舒力士的福生贸易表示，产品浓度过低可能与叶黄素剂型有关。今年3月后生产的商品已依食药署公告方式检验合格才上架。若消费者买到有问题批号商品，可持发票或包装至原购买门市退换货。代理优加视力的 GNC 也说，消费者可到门市换货或退费。生活中心台北报道。